非常壮观，连我都吓一跳。好，我现在把它丢掉了，避免有碍观瞻。这一面是接触便便的冲洗囊袋，我会用手稍微把囊袋的皱褶撑开来，有下面有的东西顶住会比较有助于我把固体的物质冲下去，才不会卡在缝隙里面，或者是因为下面没有支撑物然后绕掉。就真的非常容易就冲洗掉了，用棉蓬头绝对会比较好冲洗。